希望有缘人上岸，脱离六道轮回苦圈。他把神道传给你，他把三宝传给你，只愿你平安回到一天。贤僧菩萨一起下凡，只为来找你。不要为了世间名誉你灭了自己，苦口婆心到处献花都是为了你。生命短暂，感谢上天不离不弃。你是世的沙呀萨图尔，身担重任高不再多，济公与陀们温暖放在心窝，点亮他生命的火。沙呀沙徒儿，就像父子般轻奢一弄，放下心中的执着，快乐生活，认真修道就有收获。不要觉得修道难，不要觉得烦恼累，前线都是这样走过。有你修般更灿烂，积极进进到五脉，跟随前线脚步往前。燃烧自己照亮别人，一心度众生。白天喧哗产业生，你满心真欢喜。自从修道人生变得更加有意义。师兄相伴一路有你更加温暖。你是世的沙呀萨图尔，身担重任功夫再多，济公与陀们温暖放在心窝，点亮他生命的火。心中的执着，快乐生活，认真办到就有成果。你是世的沙呀沙徒儿，身担重任功夫再多，济公与陀们温暖放在心窝，点亮他生命的火。火火火火火，你是世的沙呀沙徒儿，就像父子般轻声一道，放下心中的执着，快乐生活，认真办到就有成果。
是我们今天能够得到，也是我们今天有很好的因缘，是我们的祖先过去是有积德做善事，还有我们每世的修行，这一次成愿而来，当然还有我们的佛缘以及根基具足，今天我们才能够顺利得到道。那其实在佛经里面也有记载的说，天宇虽大，难论无根之长。这个道啊，就是
圣经里面他说的，我就是道路，我就是真理，我就是生命啊。那圣经里面他说的这个我是在说谁呢？当然这个我就是在说我灵性的真我，也是在说我这个肉体的假我。我这个肉体的假我是会生住意念，也就是说我会生在这个地球上嘛。那我住在台湾，那我这个身体呢会随着时间而老化而来改变，所以我这个身体我是会生老病死。那我也有我的灵性，这个真我是在说我的良心本性啊。我这个良心本性它是不会随着时空的变迁而来改变，因为它是真理啊，它是真实的。那或许在说，如果说我们不相信这个道的存在时，那我们就已经丧失了我们做人的根本啊。那我们做人的根本就是丧失我们良心本性，那我们就是违背了我们最基本的仁义道德。我们来试想一下，如果说花草树木如果没有根的话，这个花草树木怎么生长及生存呢？那何况说我们今天来做人，我们灵敏本性是来自于上天给予我们的，是我们良心本性啊。如果我们丧失了这些良心本性的话，我们就好像是一台火车嘛，行驶在轨道。那如果说我们脱了轨道的话，那这样子是不是很危险呢？那如果说你们还是不相信说求道可以了脱生死，可以改变命运的话，就算说有仙佛要去渡你们也很难啊。那如果说今天各位贤贤来到佛堂，只是因为人情因素朋友约你来，你可能认为说我来这边烧香拜拜求得平安而已，那可能说你不了解这个道的至尊至贵在哪里。可能你今天来到佛堂只是跟佛结善缘而已，那下次要再约你来佛堂的学习的话，这个机会就很难。那么各位贤贤，那今天是不是与佛只是有缘无分呢？那这样子是不是很可惜呢？